还记得这只被钉子扎穿体底，然后长了一个肉溜的可怜牛牛吗？治疗它的过程可以说是十分艰难。大家期待的复查终于来了。今天的目的，一是要替换掉磨损严重的增高垫，二是要继续清理病灶位置。先清洗干净牛蹄。倒霉的牛牛经历了有史以来最长的踩钉事件，那受到的伤害也是不言而喻，是相当严重了。本该留下小孔的蹄底，却是像长了个蘑菇一样。接下来先用打磨机磨去表层角质，磨到合适的形状后，再用修蹄刀进行手动修理。牛蹄筋大家都吃过吧？是的，跟这个没有关系，还是按照常规的方式去除所有的松散角质，尽量的把蹄底刮薄，蹄根的病灶逐渐显露出来。中间像被隔离了一座孤岛，小哥也不敢贸然下手，毕竟这里还是活体组织。时隔1个多月，再次修理这个大肉溜，蹄根中间的蘑菇云被新生角质牢牢包裹，师傅开始了逐层剥离。对比之前，可以看到橡胶垫也磨损了很多。沿着足弓处继续修理，一是要打造出合适的形状，来减轻牛牛站立时蹄部的压力；二是要检查一下有无炎症扩散。不过按目前来看，应该都在往好的方向上发展。新来的可能不清楚为什么要垫蹄块，这里还是解释一下，由于牛圈内肮脏且潮湿的环境会引起伤口的严重感染，所以需要给牛牛做一个增高垫，将伤口处垫起来，既能保护伤口，还能减少牛牛的痛苦。也不知道是这头牛牛身体好，还是主人喂养的饲料好，这么严重的伤情竟然能恢复得这么好，也是免去了在餐桌与我们相见。蹄壁坚硬的地方用打磨机处理下，修理到这个样子就差不多了。橡胶垫换新一下，这个绿色胶水也是相当牢固。经过本轮治疗，相信再有个把月，牛牛就能恢复如初了。病灶蹄子还在自愈的路上，随着新角质的再次生成，这次就不用包扎了，用不了多久，这块多余的组织就会痊愈。